見到咁多靚衫，係人都會心花怒放啦。其實靚嘅料、靚嘅設計，仲有咁靚嘅手工咧，係人著咗都會靚啲嘅喎。喺過去50多年嚟，香港嘅紡織業同埋成衣業就幫咗好多人扮靚噶啦。不如由而家開始，就等我帶你一齊展開呢個美麗製造嘅旅程啊！呢一日是理工大学纺织及制衣系的毕业时装展，对于一班准设计师来说，时装设计就是创造美丽的工作。香港着重时装设计的培训，每年的设计师新人辈出。由于设计和成衣业的发展息息相关，所以每年的时装毕业展，做时装品牌的公司都会在这里罗致，可以制造美丽的设计师入行。今晚来除了是说支持一下这个即是香港的设计，即是新一代的设计，也是想透过这个机会看看有没有一些合适的assistant可以找得到。我想就是很多同学都是在颜色啊布嗰度方面度着手，咁我就可能布就用黑色，同埋以玩方为主，即系玩啲形为主。咁其他同学比较少玩呢样嘢咯。每个设计师一样 ，Lawrence 希望日后可以凭住自己的设计建立品牌。台下的 Dorian 可以说是过来人。头先 Polo 系咪挨呢边噶？好有满足感嘅，即系当你譬如话model 咁讲啦，即系佢由啱啱行入嚟，佢系可能冇化妆，着紧便装，到到佢真系埋位影相嘅时候，出咗嚟嗰个效果系完全系唔同噶咯。即系有时你见到嗰、那个出咗嚟个效果，你系觉得好好开心咯。即系如果佢咁样 pose， 我想睇多啲咯。做得設計呢一行，當然係中意靚嘅嘢先會做設計啦。因為你設計得出嚟嘅嘢，你當然希望啊著得人哋靚啦。因為我諗咁多女士即係花錢去買衫，都係無非希望自己扮得靚靚咁出嚟俾人睇。Dorian 設計嘅高檔晚裝令人靚得嚟，價錢比起歐洲同類貨品平一大截，喺香港只係喺高級百貨公司先至買得到。佢嘅產品亦都開始喺英、美、澳洲嘅市場銷售。Dorian 知道作为设计师可以做到有自己的品牌，其实是很艰难，而他自己就比较幸运了。爸爸妈妈本身咁多年都是做成衣出口的生意，如果不是的，可能我出来又要去挨人来帮我去投产，因为你知道初初出来一定个数量是很小的，因为我的厂都不会睬你的。上啲咁多，唔好俾佢凹咗落去。何太做了制衣这个行业几十年，他说过去只是为别人作嫁衣裳，但是今日的香港制衣业就是为自己创造美丽。以前做制衣呢，因为客人就很多都是带埋个款来的，就是给我们照做，那我们呢就不需要想那么多东西，因为以前的单呢就是客人欺你做的。Dorian 的创作意念和他妈妈的制衣厂互相配合，他们的合作正好反映出香港成衣制造和时装设计是并肩作战的。香港由于是一直以来都是经营这个这样的生产制造业的，很多设计师在这方面的环境所成长，对于在设计方面的要求都会是比较是做得即接近市场的，我觉得这个是我们的优势。香港的成衣业实力雄厚，多年以来做出口订单为主，出口量高居全球第二。不过行业本身不断地演变，现在就算接订单也不单只是车衫那么简单。The 2002 Hong Kong Award for Industry Export。去年生产力促进局颁发各项的香港工业奖当中，主力做制衣的联泰国际集团有限公司夺得生产力奖和出口市场大奖。不过联泰强调，他们的成功是靠现代化的经营理念。我们叫自己是一个 Supply Chain Service Provider， Service Provider 不是 Manufacturer，
而非我哋而家喺大陸度做嗰啲廠咧，我哋唔再叫自己做咩工業區嘅，我哋叫 supply chain city 嘅。一件衫嘅設計同手工點靚都好，最緊要就係趕得上潮流，盡早將貨送到客人手上。所以陳祖龍嘅製衣廠好著重物流服務。陳祖龍強調，送貨同包裝都要有彈性，配合唔同客人嘅唔同要求。美國我哋有DG，個客要叫我美國交貨，美國 pick and pack 得。個客要叫我喺東南亞我嘅廠入邊做 pick and pack 得。個客叫我喺廠度 pick and pack， 再坐飛機去到美國嗰度即刻散貨又得。做生意要高瞻遠矚，尤其現時全球實施的紡織品出口配額制度，到2005年將會改變。60年代開始，美國、英國、加拿大等國家逐漸對香港的成衣入口實行配額限制。當時香港政府根據各間製衣廠的出口量嚟分配配額。結果一些大廠業績好，分到的配額就會多一些。聯泰在80年代才開業就拿不到配額。好像聯泰一樣沒有配額的製衣廠，每次接到出口訂單都要向有配額的工廠買，增加成本。你要記住，絕大部分廠的 quota 是他們的 competitive advantage 來的，不是他管得好不好，是誰有 quota 就誰有權做生意。不過到了2005年，全球取消紡織品出口配額制度之後，所有製衣廠都會在公平原則之下競爭，這樣的環境反而大家都要各展所長爭生意。每一件衣服上面都有個barcode的，我們會利用我們這個掃描系統就進行掃描的，可以利用掃描之後的資料是傳送到客人的配送中心上面。咁個好處咧就係客人喺配送中心處理嘅時間同埋成本咧，可以大大降低达到50%嘅。聯泰喺幾年前已經投資開發電腦系統，目的就係要每件衫唔單止要車得靚，仲要喺管理上增值。的確，不斷求變係香港成衣業一直嘅信念。星期六去海邊吹海風，我會著得輕鬆啲。夜晚約班 friend 去宵夜食，梗係要著得舒服啲啦。星期日放假喎，要攤頭，梗係要著得無拘無束噶啦。呢啲 casual wear 咧喺內地原來叫做休閒服，近年開始喺內地興起噶啦。而當中幾個受歡迎嘅牌子，原來都係香港廠家嘅出品嚟噶。依家依啲花花依家賣唔賣得好啊？仲話依啲板仔賣得好啊？依家依啲嘢。板仔。板仔啊！對楊芬嚟講，佢做製衣最大嘅轉變就係將目光由外國市場轉移到內地市場，而且創立咗自己嘅時裝品牌。佢喺全國開設咗超過600間嘅零售店。以前我哋做廠咧，我只係可能要應付只係3-5個人嘅啫，但係咁我嘅生意就可以翻嚟啦。但係做零售咧，依家我係要應付咧過1000萬個客人，即係依樣嘢係一個最大嘅 difference。杨芬的制衣厂在70年代创立，本来都是以接外国订单为主，到80年代生产线亦跟随大气候北移。不过杨芬逐渐觉得只是做出口成衣并不是长远计，因为始终要受到配额制度的约束，而中国内地反而有个13亿人口的庞大市场。我们没有配额，这些工厂怎么可以生存呢？它一定要有出路。咁要出路咧，咁係咪可以做啲自己嘅接啲自己嘅訂單啦？咁接啲自己嘅訂單，自然就喺本地銷售咯。咁喺本地銷售嚟講，如果你冇自己嘅品牌，咁你點可以有自己嘅訂單呢？楊芬喺93年開始將生產、設計、零售互相結合，一條龍發展。雖然近年內地的休閒服市場冒起了很多本土牌子，但是香港廠家的產品始終受到消費者的歡迎，因為香港人有敏鋭的時裝潮流觸覺。
香港製造的品牌優勢。一般的顧客第一件事，他現在講的是一個講品牌的形象。楊芬目前穿梭中港兩地，他說近年來香港和內地在經貿方面的合作越來越密切，他相信香港廠家在內地的發展在未來還會有很大的空間。中國呢，是在做生意來說，他是一個二十歲的年輕人，因為我們認為如果當我們發展下來，我認為是無限。更緊密經貿關係安排在2004年正式生效之後，香港的成衣在內地銷售會更有競爭力，而香港希望成為亞洲區時裝中心的目標又邁進一步。由一條沙講起啦。啊，點解呢間沙廠咁靜局，一個工人都冇嘅？喂，有冇人啊？小姐，我哋已經機械買咗好耐噶咯，你唔知咩？唔好意思啊，而家你講咧，我就啱啱知啦。要做出華常美服，除咗要有好嘅設計同手工，仲要有質料好嘅布。要織出好的布，當然就要有好的沙了。製衣業和紡織業可以說是唇齒相依。香港呢就一直都是有製衣行業的，不過就不是很大。那到香港有沙廠、布廠和染廠，即是可以出產大量的布的時候，那香港的製衣行業就越來越蓬勃。那你有一個這麼大的行業在這裡，它當然需要沙、需要布，那就變咗呢個就係我哋沙廠能夠生存嘅最主要嘅道理咯。紡織業同成衣業互助互惠，同樣佢哋喺時代變遷之中不斷改革。中央沙廠已經有50年的歷史，吳宗豪是第二代接班人。他說香港生產成本比內地貴3-4成，所以香港由全盛時期有33間沙廠，變成而家得翻4間。為了盡量減低生產成本，中央沙廠一早實行生產自動化。呢部機咧個名稱咧叫做蝦板裝沙機，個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要節省嘅勞力。使啲工人咧冇咁辛苦啊，咁啊嗰啲沙組員咧就自動嚟排裝，一共咧就裝8排，裝完8排咧就全部定曬，可以拎走啊！都仲係一樣咁後生啦，或者佢結婚嗰陣時都係一樣咁老。唔係啊嘛！多謝！呢一日中央沙廠員工有燒烤會。吴宗豪和公司的员工打成一片，就好像一家人一样。我们那些员工呢，多数都已经平均讲起来是做了成夜几年的了，没夜几年都有10多年，变了大家都很有归属感。就是这种深厚的感情，吴宗豪就坚持将沙厂留守在香港，但是只有感情不可以令间厂生存，所以他首要的任务就是要公司走高增值路线了。最主要都是兩個道理，一個道理呢就是我們不停的投資，即不停的買新的機器啊，還有很自動化的機器，這是一個道理。另外一個道理呢就是我們有一班同事有很高超的技術的，他們就不停的去生產新的產品啊，那變成其他那些便宜的國家呢，他未必是有做到這種的沙或者這種布的技術。怎樣才可以生產到其他國家生產不到的沙和布呢？那就要靠香港的科技了。
香港除了時裝設計可以打入國際市場之外，原來香港廠商做的布都有世界級水準的。呢塊粟米田在秋天就會生啲粟米出嚟噶啦，而呢粟米咧仲可以著上身幫你扮靚靚都得啊！粟米中有豐富嘅澱粉質，抽取其中嘅糖分之後，可以製成聚乳酸膠粒，之後經過特別嘅技術提煉，就可以仿成粟米沙，再織成粟米布。粟米布是一种天然物质，相信在环保的大潮流之下很有市场。其实粟米布呢，因为是一种很新的 fiber， 全世界来讲啊，识这种纤维的人的供应商或者专家都不多的，只有生产商会知道。就算我们上 Internet 去看呢，来来去都是那几篇文章，变成我们要投入的资源是特别多的。粟米布这个崭新的技术是由一间美国的科研公司开发，福田实业是唯一一间香港厂商被邀请共同合作。杨家全是公司里面首批参与这项研究工作的技术人员，他要负责解决粟米布在漂染方面的难度。其實我呢塊布咧就係一塊普通嘅，我哋叫滴纶啊，即係叫 polyester。咁如果我正常做咧，喺呢個温度下邊咧，攪佢出嚟咧就唔會變形嘅，唔會溶解嘅。但係如果係 PLA 咧，或者我哋叫做係 PLA 玉米纖維咧，如果喺呢啲咁嘅温度下咧，佢就會變成一塊咁嘅硬化咗。咁其實原因就係因為佢嘅熔點咧比較低嘅，咁呢個係玉米纖維嘅一個弱點。对咁新的布料科技，美国科研公司之所以选择同香港厂家合作，是因为香港布厂一方面愿意投资在科研上面，另一方面是因为他们不断开发新的产品。那个服务包括了，要包括呢，就是我们有多少新的产品可以给人客去选择。所以呢，令到我们公司呢，在过去的几年呢，就是投放在产品开发的資源上面是很大，而我們亦都有不斷有新的產品、新的布種、新的顏色，是給人客去選擇。在過去，香港廠家就研製過含有驅蚊化學物質的防蚊布，以及可以阻擋九成以上紫外光的防曬布。呢一日，業界就開咗個研討會，分享科研上嘅心得。目前香港係世界最先進嘅服裝布料設計中心之一，技術非常之成熟。香港嘅廠商除咗生產又靚、質地又好嘅布，而且喺銷售渠道同搜集市場信息方面都擺脱舊有嘅模式。咁好多時咧，製廠因為成本嘅問題啊，因為嗰個語言嘅障礙啊，甚至乎對這個工藝的了解啊，很多時候都失了真的，那個所謂嗰啲叫 merchandising information， 即係話嗰個布嘅品質要求啊，究竟客人心目中想要乜嘢啊，佢都講唔翻出嚟。林榮德在布廠打了二十幾年工，到1997年才創業。他說過去布廠很被動，時裝公司主要是向製衣廠落單，再由製衣廠接觸布廠，轉達對布料的需要。結果布廠經常達不到買家的要求。所以而家林榮德就直接上門同時裝公司嘅代表見面，了解佢哋對布料嘅要求。Nylon lycra 試點啦咩？而家我哋就買杯布翻嚟印嘅，但係後邊咧我哋會自己織埋，不過好貴啊，俾個心理準備你先。直接將嗰個銷售渠道，甚至乎嗰個產品發展渠道咧，係 cut 短咗，將嗰個中間可能形成有啲失誤啊，或者有啲阻滯嘅地方咧，我哋係取消咗。
中央纱厂更将自制的纱制成布，再请香港的设计师设计成时装，透过时装表演向各界推介。每件衫里面的一针一线都可以包含住无限的创造力。香港的纱、布、制衣、设计以至管理都已经达到国际极高水平，实力直逼日本。长远来讲，更加希望追到巴黎，在国际时装界独占鳌头。香港人成日以为外国衫就是好嘢，其实我今天全身着的都是香港时装，都不知道几靓。政府现在正在研究将这里改设为时装中心大楼，集地道特色的时装、零售、展览和表演于一身，无非都是想大力推广香港时装的发展。下一集将会同大家介绍是女士都会喜欢的珠宝和钟表，想起都兴奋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